鸟瞰台湾东北角的微笑海湾，头城是可以近距离观海的主要景区。而这座拥有8角楼的公园，就是过去的海水浴场，现在是头城滨海森林公园。8角楼是一栋上上下下充满着一袭古朴典雅风格的建筑物，灰阶红砖砌成的阁楼，没有特别醒目的外观，但走近一看，层层螺旋向上的阶梯形成一幅8角几何图形。透过镜头的传播和不同网友拍摄的视角，成为网络超夯的秘境。随着园区整理开放后，现在是东北角风景区一处年轻人爱来打卡的圣地。经过长达半年的策划和整治，头城滨海森林公园在中华两岸自行车运动发展协会的号召与筹备下，现在来登8角楼拍照外，还有更多丰富的体验内容。品尝海洋风味的 BBQ 美食，在南洋风情的海岸边用餐，媲美巴厘岛的环境，是奇力湾珍奶文化馆餐饮团队的创意。采用太平洋新鲜渔获，现场烘烤给各地前来的游客享用，海景美食大快人心。龟山岛离龟山岛很近，很漂亮，嘿，对。海鲜的话蛮新鲜的，特别是那个鱼很特别啊，对啊，飞鱼。非常的 relax 啊，因为有海洋，有很丰富的生态，对，那整个心情就放松了，对。很好，而且都是原始风味，对啊，整个氛围很棒。越夜越美丽的8角楼伫立在海岸边，打上投射灯的夜景，使得头城滨海森林公园宛如美丽的南洋风味露天餐馆，充满热情洋溢的海湾享受，让人赞不绝口。以前叫头城那个海水浴场，现在改成那个滨海森林公园。那这个地方呢，离龟山岛看起来是很漂亮的一个地方。那龟山岛这个曙光是千年曙光新里明灯，因为它1000年就是从那个龟山朝日江升起来的。难得的哦，这么有亲水性，而且视野这么好的一个景点的位置哦，重新让它活化哦，对我们宜兰的观光产业呢是一个很大的亮点哦。沿着这个海边骑，虽然我们西部也有海岸，但是宜兰这边的海岸就感觉特别的清爽明亮，而且空气好，这是一个最重要的因素，从白天到夜晚，头城滨海森林公园也从一处健康的单车基地变装成听涛尝鲜的游乐园区。未来再搭配露营、跨夜迎曙光的活动，微笑海湾全方面的身心灵旅游胜地将成为国际观光景点。